看看馋不馋？不行了！此时此刻必须得来一包蒜，先馋了啊，姐妹们！陕西人的一天，先排队做个核酸，然后回家吃饭，看看今天是哪个小可爱。牛肉饼、手抓饼。第2届陕西居家厨艺大赛开始到了拼存货的时候了。今天我们在家用10分钟用手抓饼来做一个肉夹馍七七八，再搞一个热干面。Go！ 先来做个饼，卷发发，卷。这个步骤一定要记得，先让手抓饼稍微那么解冻一下，不然它太硬了。啊，完美！送你一朵小发发，希望你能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。撒点黑芝麻、白芝麻，然后用你家的擀面杖，如果没有擀面杖，用这个捣蒜的这个锤锤也可以代替。擀匀。哎呦，擀圆，翻个面，再撒一点小黑芝麻，擀进去。然后放到空气炸锅200度10分钟，噔看，然后再给它翻个面儿，再烤6分钟。好，与此同时，我们来搞一个热干面。懒汉的生活，想吃随时往后一拿。1包面，4包料，还送个酸豆角，这个一煮就可以啦。灵魂芝麻酱，然后我吃的是这个麻辣款。灵魂酸豆角，哎，你们觉得酸豆角是灵魂还是萝卜丁是灵魂？没关系，我都有。然后灵魂拌，挑着拌，因为它这个面比较筋道，比较燃。肉夹馍怎么能没有肉呢？这个牛肉饼真牛肉，囤起来的以备不时之需，果然给派上用场了。汉堡饼，呲啦啦的声音，像。请出我们的肉夹馍啊！小心一点。哈，成功！然后搞一个我的汉堡饼。香迷糊了，姐妹们。不行了！自己动手做的就是香，是不是？真是小冲凉。此时此刻必须得来一包蒜，先馋了啊，姐妹们。家里有个手抓饼就是绝，家里有个汉堡饼也是绝，不光可以加手抓饼，还可以加一个汉堡，是不是？妹妹又过来了。肉夹馍和热干面在小贝这里完成了一次完美的碰撞。这胶皮绝了！真不错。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啦，喜欢小白脚不容易赞哦，我们下次再见。你的赞对我来说非常重要。哎呀，动得有点结实。这个步骤一定要记得，先让手抓饼稍微那么解冻一下，不然它太硬了。吃了几口了？3口，2条卷之大，贝姐3口吃不下。What do I do?
要凉皮卷，再要一个油炸麻花。啊，这个是用凉皮卷的。那芙蓉饼是用啥卷？哦，你要是吗？给你来一个。行，那各来一个。我要一个小份的掌中宝，小份的小酥肉，一份评估。掌中宝是不是这儿？对，基本上是这个。啊，你好 ，Hello， 可以吗？扭捏，可以吗？拜拜，拜拜，可以不？扭捏3连，想通了。他妈特别喜欢。谢谢。那你拉俩右手好不好？可以吗？不可以。那你不行。你站到旁边。啊，终于软化了，小天使，拜拜。好长，这儿写的吃长不吃蒜，味道减一半。猪肉12块钱一根，第2根半价，18块钱2根，是吧？可以，居然给送蒜，哎，好，扫了，蒜我一会儿过来拿。OK， 哇哦，这看着太诱人了吧？就是这一个小街道全都是我爱吃的卷凉皮，你们那儿叫什么？贵州是不是叫丝娃娃还是娃娃丝？河南好像叫果凉皮，然后西安就叫凉皮卷菜，简单直接，好像各地都有，是不是？凉皮儿特别软，然后入味儿。我们要了一个小酥肉的蘑菇，要了个掌中宝，然后再要了2根这个豚肉汤，然后再要了一个粉条皮，还有一个油炸麻花。10块钱这么一大个，他们这里面的物价是要比外面非常的1块2块钱左右，是不是啊？可能一块房子比较高。啊，这么多菜，黄瓜丝儿、土豆丝儿、牛肉皮、胡萝卜、酸豆角，吃了几口了？3口。凉皮卷之大，费姐3口吃不下。你盯着我，我会害羞，说不出来话的。您必须得盯着我吗？啊，必须得盯着。算了，那就盯吧。不是害怕，是害羞。吃起来是酸酸辣辣的味道，很好吃。能吃个啥？这小哥比较有意思，直接给自己的柜台上写了一个吃肉不吃蒜，味道少一半，然后旁边就是一个蒜篓篓。其实爆汁了，然后里面的肉有鲜嫩多汁的，酥酥弹弹的。这票感觉是贵了就少，贵了点，吃起来都是不错的啊。特辣烤苕皮，很糯，很软很趴，其实外地都不放12根，所以我个人觉得啊，苕皮一定要放12根。不辣吗？超辣不辣？但说实话，8块钱有点贵，里面菜并不是很多。你没有吃过烤苕皮包，可以试一试。但重庆烤苕皮，4块钱的5块钱那么一大个，我也想去重庆了，我们再去吧。蘑菇说：“你终于想起我了吗？第一眼看到的就是他，最后吃的才是他。”刚吃薯条呀，两种吧来着。面糊裹得比较大啊，但吃起来很香。小酥肉来啦！烧烤第1，神锅第2，小酥肉第3，小酥肉烧了2盘。全国各地都喝油茶吗？我觉得油茶应该是80、90年代那会儿，刚刚大家脱离热量那个紧缺吧，那个年代涨起来了才是喝。现在大家对油茶是不是很齁啊？就是热量太高了的感觉，这是我个人一些猜想。叔叔是真的盯着我吃了一路，中途还因为无聊换了一下坐姿。你们看我视频会讲我视频长吗？中途如果在床上躺着看视频的姐妹们，会不会换一下左脚搭右脚，或者右脚搭左脚？卷凉皮是真的好吃啊，凉皮卷菜是真的好吃啊，凉皮卷菜是真的好吃啊。你们附近有那种好吃的特别一点的小吃吗？可以推荐给小白。那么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啊，喜欢小白的点赞哦，下次见。